莱昂纳多 AW189 是一款8吨级超中型双引擎直升机，拥有16座的标准布局客舱，也可以改装成高密度19座。它机长17.6米，高5.06米，最大起飞重量8.6吨，主旋翼直径14.6米，最高时速287公里，最大航程907公里，爬升率9.9米每秒。AW189 将远程搜救任务所需的航程与商载方面的舒适度完美结合。它尤其擅长在恶劣环境下执行海上任务。为了更好地完成昼夜恶劣环境下的任务，还特别配备了各种先进的传感器和通讯设备。除抗坠毁座椅配有独立的4点式安全带之外，还拥有2具外部救生筏，总计可搭载40名乘客。此外，还配备有 GTSO-126 应急信标机和 GTSO-26 自动部署紧急定位发射器。